师傅，我的丝感有异响，转起来嗡嗡的。看到你，我的脑子也是嗡嗡的。师傅，你教教我嘛。你先验算一下，是不是转速超了引起的共振？还有吗？丝感速度波动过大及加减速过大且频繁，也是很容易导致丝感异响的。适当延长加减速时间，或者选择更大导程的丝感就可以了。你还想说什么？要是他说丝感声音侧时大时小的怎么办？那就让他看看螺杆螺帽有没有损坏。关注我，了解更多零部件小知识。